瑶瑶、金玉，你们干什么？这是我家的主位，让他坐干什么？林子轩，起来，这不是你能坐的位置。瑶瑶姐，金玉姐，要不我还是别坐这儿了。林飞好凶，我好怕呀。哎，子轩，别怕，有我和瑶瑶在呢，林飞欺负不了你。没错，这个主位啊，只有紫萱大功臣才配坐，他们林飞一家根本没资格坐在这里。你说什么？你全村的砂糖橘都是我卖出去的，你爸的药钱有了，还有金玉，你的房贷也有了，乡亲们也都有了过年的钱，我没资格坐这个位置啊！林飞，你自己做的事儿，你心里没点数吗？非要我们揭穿你？我做什么了？林飞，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你老实交代，村里的砂糖橘是你卖出去的吗？瑶瑶，你在说什么呢？不是我还能是谁卖出去的？撒谎！咱们村的砂糖橘全都是林子轩卖出去的，跟你林飞一点关系都没有。林飞啊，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你做人能不能有点底线？我告诉你，在列祖列宗面前弄虚作假，可是要挨家法的。村长，不可能，您肯定是搞错了。他就是我的助理，他只负责给我开车和拎包，怎么可能是他卖出去的？这是我求了人家宋总10几次，我喝酒喝到吐血，才让宋总跟我们签的砂糖橘的合同，跟他林子轩半点关系都没有啊！还撒谎！子轩都说了，昨天晚上你扔下宋总，自己就去陪富婆开房快活去了，是我们子轩苦苦哀求才把合同拿下来的。他苦苦哀求，好啊，我现在就给宋总。哎，瑶瑶姐，金玉姐，既然林飞这么想要这个功劳，要不我还是让给他算了。那毕竟我也是飞哥一手带出来的，我还是他的助理，那我签的合同就相当于是他签的了。王八蛋，这合同跟你有什么关系？够了，林飞，恼羞成怒是没有用的。砂糖橘本来就是子轩的功劳，我和瑶瑶亲眼见证的。哎，宋总，我是林子轩，1000万斤的砂糖橘已经弄好了，您现在可以派车过来装货了。好，我马上派车过去，辛苦了。哎，走吧。林飞肯定是昨晚喝伤了，没起得来床，所以才派助理联系我。你赶紧派车去装货吧。是。金宇，你为了帮他打我，你抢子轩的功劳，你还威胁他、欺负他，难道不该打吗？林飞，我知道你想要证明自己、表现自己，但你也不能因为子轩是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就往死里欺负。我哪里欺负他了？这些明明都是我做。林飞，你现在怎么变成这样啊？你抢子轩的功劳，还丢村里人的脸，简直就是给列祖列宗抹黑。瑶瑶，你这话什么意思啊？我儿子做了什么，给村里丢脸，给列祖列宗抹黑了？对，这关系到我儿子的声誉，你把事情说清楚。不是你们凶瑶姐干什么呀？有什么冲我来啊？之前林飞帮村里面的人卖红薯、卖西瓜，凭什么一下就卖出去了？那是因为林飞不仅陪富婆喝酒，还出卖自己的身体。什么？卖身签合同？林飞，这种羞辱祖宗的事儿你都干得出来？王八蛋，你在这胡说八道什么呢？林飞这孩子，我是知道的，他不是那样的人，无凭无据，凭什么污蔑我儿子？是不是污蔑？看看这个就知道了。我呸！林飞，真没想到你是这种人，人家村的脸都让你丢尽了。这些咱们村一直都民风淳朴的，哎，名声在外也是杠杠的，没想到今天却出了你这么一个害群之马。呸！林飞，证据确凿，你还有什么话说啊？组长，我没做过这些事儿，这些照片都是合成的，是他林子轩诬陷我。林子轩，枉我平时那么信任你，对你那么好，你竟然做出这种事来诬陷我！林飞，虽然证据确凿，你狡辩还有什么用啊？
你还是老老实实的认错吧。我又没做过，我认什么错？族长，林飞给村里抹黑还不知悔改的行径，该怎么处罚？按照家族规定，林飞行为败坏，冥顽不灵，应鞭刑10下，否则踢出族谱，捉出村子。来人，上家法！林飞，你要不想被除名逐族村子，那就赶紧给我跪下，向列祖列宗告罪。族长，我没做过这些事儿。哎，族长，不要打飞哥，要打就打我。早知道会惩罚飞哥，我就不说出他以前做那些丑事儿了。子轩，这不关你的事儿，是他林飞自己作奸犯科，是他抹黑全村的。你说出来也只是为了村里的风气罢了。是啊，子轩，你不要感到愧疚，你这样也是为他好，能帮他改正错误。不然啊，他迟早染一身病。瑶瑶，金玉，你们要相信我呀！跪下！族长，林飞他打小身子骨就弱，这10鞭子要是下去了，他就残废了。是啊，族长，万事好商量，何况这事儿还没调查清楚。国有国法，家有家规，无规矩不成方圆。林飞伤风败俗，有损村子名声，让祖宗蒙羞，还死不悔改，就该惩罚。林飞，如果你不想受苦，移除族谱，滚出林家村！不行，族长，我求你了，你看在这大过年的份上，你就网开一面，你别把林飞踢出族谱，你别把我儿子赶出村子。林飞他愿意受罚，但是我请求由我来承担，因为他身体不好，这10鞭子要是打上去，他就毁了。好啊，子不教，父之过。既然你替他受罚，那鞭刑20，今天这事儿就算过去了。不准动我爸！有什么事冲我来！林飞，你是我们家的希望，你不能出问题。今天爸就是死在这儿，也不能让你受任何伤害。族长，我林大富甘愿受罚。好，族长，这个照片真的是合成的，我是被污蔑的。你不信？你不信可以问林静玉和林瑶瑶他们，他们俩能看出来这照片是合成的。瑶瑶、静玉，你们替我说说话，帮我解释一下呀！照片是合成的吗？瑶瑶姐，金玉姐，难道你们也认为是我合成的照片污蔑林飞吗？唉，我知道你们跟林飞是青梅竹马，我就是一个小助理，在你们心里，我肯定比不上林飞重要。子轩，不是你想的这样的，我们相信你。照片我们已经看了，林飞，这根本就不是合成的，这就是你自甘堕落的证据。看在相识一场的份上，我最后提醒你一句，你赶紧承认自己傍富婆，还有抢子轩功劳的事情。现在承认错误，我和金玉还可以认你这个朋友，还可以替你向族长求求情，否则你就自求多福吧。林飞，你也不要怪我们，我们现在大义灭亲，只是希望你能早日重回正途。没想到啊，真是没想到啊！林瑶瑶，难道你忘了吗？当初你出车祸大出血，如果没有黄金血就死了，是我不顾危险把血输给你，才把你救下来的。还有你林金玉，
你考上大学没学费，是我不顾危险下井去挖煤，凑了8000块钱给你当学费的。结果你们现在宁愿无条件的相信林子轩这个小白脸，也不愿意相信我是吗？我这么多年的付出，还抵不上这个小白脸的3言2语是吗？我们曾经的诺言呢？啊！这有2000块钱，你们俩1人1000，拿着当路费。去吧，去大城市闯荡，家里不用操心，我来照顾。飞哥，你的钱都给我们凑去当学费了，你从哪儿弄到这2000块啊？你去卖血了？林飞，你对我们真好。飞哥，等我们去城里闯荡有出息了，我们一定会回来好好报答你的。等我毕业了，我就回来嫁给你。我也要嫁给你，我也要。好，等我以后有钱了，我把你们俩都娶了，照顾你们一辈子。嗯，快去吧。林飞，都到这个时候了，我林子轩呢，也不是一个忘恩负义的人。只要你把这瓶酒喝了，我今天就豁出去了，亲自替你给族长大人求情。林子轩是我们林家村的大功臣，他给你求情，可以免掉1半的惩罚。林飞，你看到没有？我们子轩多大度啊！你都这样欺负他了，他也没跟你计较，还不赶紧把酒喝了？我昨天晚上为了给乡亲们签下砂糖局的合同，我已经喝到胃出血了。我现在不能再喝酒了。唉，我知道，我都懂，那是我不配。我一个没身份、没地位的小助理，怎么能让林飞您这样的大人物喝酒呢？哎呀，飞哥这样的人呀，只会给那些年轻有为的富婆们喝酒。林飞，你的酒量我们又不是不知道，你一顿能喝5、6斤白酒呢，这点酒对你来说算什么呀？再说了，合同是我们子轩签下来的，你陪哪门子宋总喝酒啊？当着祖宗面前撒谎，你是想在家尸边吗？马小姐，算了，是我不配，别再难为飞哥了。子轩都这么大度了，你还要不识好歹到什么时候？你就不能像子轩一样大度一点吗？我真不能喝酒了。这个是我昨天喝的胃出血，去医院急救的单据。林飞，我没想到你为了不喝酒，竟然伪造医疗单据。我看你做人是一点底线都没有。今天这酒，你喝也得喝，不喝也得。你干什么？儿子，我也是为了你好。这个酒你喝了，林子轩才能给族长求情，你爸也能少受。儿子，你怎么了？儿子，林飞真的吐血了。这血怎么来的这么快？难道是咬破舌头弄的呀？林飞，没想到这个时候了你还弄虚作假，你真是对不起子轩的一片苦心啊！少废话，现在酒我也喝了，放开我吧。林飞，不好意思呀，你喝的是金玉姐给你的酒，不是我给的，所以个畜生，你竟然敢耍我，老子弄死你！林飞，你闹够了没有？你居然也为了他打我，你看不出来他是在戏耍我吗？就算子轩有错又怎么样？你就能先动手打人吗？你一个大男人怎么格局这么小？再说，
子轩说的也没错啊，你喝的是金玉给你的酒，你要子轩替你求情，那你就把他手里的酒喝了。不过是多喝一瓶而已，你又不是喝不了，至于一副要死不活的样子。人家林子轩给他酒，是他自己不喝的，怨得了谁呢？就这种伤风败俗的东西，人家林子轩给他酒，那是看得起他，简直是给脸不要脸。呸！好，既然你们无情，那就别怪我不义。我今天就把话撂在这儿，我不喝这个酒。谁要是敢打我爸，我林飞将不再为林家村销售任何农产品。林飞，你以前不就靠出卖自己的身体，勉强帮乡亲们卖了点货吗？啊，我今天一口气就卖掉了1000万斤的砂糖橘，顶你干10年了。有我在，你就不可能威胁大家。我今天也把话撂这儿了，你林飞能卖的货我也能卖，你林飞不能卖的货我一样能卖，这就是我林子轩给全村人的承诺。不错，我们有了林子轩，我就不怕你林飞威胁我们，威胁不到我们林家村了。再说，你伤风败俗，靠出卖身体得来的单子，这样丢祖宗的脸的合同，我宁愿饿死、冻死、渴死都不要。对，我们不要，不要！你们当真以为宋总他是看在林子轩的面子上才收购林家村的砂糖橘吗？林飞，你别吹牛了，你老老实实承认错误，这很难吗？放开！林飞，我这也是为了你好，现在立刻承认错误，一切还有回旋的余地，否则我就代替族长执行族规。你敢！你要是敢动我爸，我就立刻打电话给宋总取消合作，我会让林家村的砂糖橘全部烂在地里。林飞，你还在冥顽不灵。老公，放！喝不喝？这是你逼我的。宋总，合作取消。宋总是出了名的洁身自好，不是你林飞靠出卖身体就能讨好的。可不是吗？哎，就你林飞，私底下都不知道陪了多少老女人啦。宋总啊，他只会嫌你脏，他怎么会看得上你呀？啊，林飞，你也太天真了吧！你以为你谁呀？啊，仅凭一个电话就能终止合作？人家宋总会听你的吗？哼！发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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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林飞，看见了没有啊？啊，货车都已经开走了，你根本就没有资格跟我斗，赶紧跪下认输吧！看来真是我们子轩签的合同呀，否则车队怎么会听他的？你信不信？我倒数3闪，林家村装砂糖橘的货车全部都会回来。林飞，这个时候了你还嘴硬，我看你真的是失心疯了吧3。林飞，你就承认自己失败吧，这不可耻。你嘴硬只会让我们感到恶心。2。组长，我不求情了，继续行刑吧。死不悔改，我来打。1。解放！什么？货车居然倒回来了？难道说跟宋总签订合作协议的真的是林飞？子轩，这货车怎么回来了？是怎么回事？现在我说村里的砂糖橘都是我卖出去的，你们信了吗？现在我说你们若是敢动我爸，我让你们的砂糖橘全部烂在地里。
信了吗？林子轩，这到底怎么回事？难道砂糖橘真是林飞卖出去的？不是他，是我卖的。是你卖的？那赶紧让他们拉走啊！要是烂了，算谁的？组长，我相信子轩，这肯定有误会。子轩，你快让车开走。发车！卸货！怎么会出事啊？怎么听他的呀？哎，怎么卸货了？怎么听林飞的指挥啊？那还用说吗？这合作协议呀，一定就是林飞签的。我呸！搞半天是这林子轩想抢人家林飞的功劳。我就说嘛，林飞这孩子啊，我打小就看好他。对，差点就冤枉人家林飞了。组长，快把大夫扶起来，这可千万打不得呀！啊，对，哎呀，大夫啊，误会解除了啊！这砂糖橘确实是林飞卖出去的，今天这个主位非你们家莫属。来，请坐，请上座。组长，现在既然已经搞清楚合同是我签的，那他林子轩污蔑我，冒领功劳，按照族规处罚，我要你对他鞭刑10下，以儆效尤。不能打！行了，林飞，子轩也就是跟你开玩笑而已。你一个男人，格局大一点，不要斤斤计较。对啊，你是老江湖，何必这么为难子轩啊？得饶人处且饶人。得饶人处且饶人，你们有脸说出这种话？他林子轩刚刚污蔑我，逼我喝酒打我爸，你们怎么不让他林子轩得饶人处且饶人？这鞭刑我打的，我爸打的，就他林子轩打不得是吗？人家子轩是名牌大学的高材生，是天之骄子，前途无量，哪里是你一个村妇能比的？就是，就算现在这个合同能证明是你签的，但又有谁知道这是不是你睡出来的呢？如果这事儿闹大了，你也就……你管这个合同是不是我睡出来的？我就问你，这个合同是不是我签的？他林子轩是不是冒充我功劳污蔑我？林飞，你就给我个面子，这事就过了吧。给你面子，你哪来的脸呢？今天他打了我爸，这事就过不了。组长，你刚才也说了，我有国法，家有家规。现在我要你按照族规，鞭打他林子轩。不能打子轩，林飞，你不要太过分了。我已经低声下气的让你给我个面子，你还想要怎样？林飞，你是不是看着我跟瑶瑶和子轩关系好，你心里吃醋，所以你非要让组长来严惩子轩，就是为了让我们多求你？我劝你，少用那些农村妇女的针种手段，一点意义都没有。只要你放过子轩，我可以让你继续亲近我们。吃醋？就你们也配？我要的是公道，公道！组长，一碗水您得端平，你要是端不平的话，您以后还怎么让村民服你？这个没错，合同确实是你签的，全村的砂糖橘也的确是你卖出去的。我之所以这么做，其实并不是想占你功劳，我就是想试探，让你亲口说出这个合同就是你签的。没错，这合同是我和宋总签的，有问题吗？很好，我就怕你不承认呢。既然如此，那我就让大伙看清你的真面。啊，2.5块一斤，合同上写的2.5块一斤，你林飞居然给我们2块钱一斤啊！林飞，哈，原来你根本就不是什么好人呐！咱们乡亲们那么信任你，结果你吃回扣，赚黑心钱。没错，但是那有什么问题？ 1斤砂糖橘你就赚5毛钱，咱们全村足足1000万斤的砂糖橘啊，这你就赚了500万呐！ 500万，整整500万啊，乡亲们！
林飞，你赚那么多钱，是留着给你全家吃药的吗？你嘴巴给我放尊重点。林飞，不是大家不尊重你，而是你太缺德，太没有良心了。大家骂你也是应得的。林飞，我们真的是看错人了，没想到你黑心到连乡亲们的血汗钱你也贪。林飞，今天这件事你必须给大家一个交代，否则我就把你赶出村子去。儿子，你还是赶紧跟大家说清楚吧。爸，别担心。我问你，周围村子今年的砂糖橘最高卖到了多少钱一斤？最高1块5一斤。即便是1块5一斤，那他们的砂糖橘都卖出去了吗？卖完了吗？今年大丰收，他们只卖出去了6成，其余4成基本上都烂在了地里。听到了吧？我把咱们村的砂糖橘卖到了2块钱一斤，而且我把所有的砂糖橘全部都卖完了，还有什么问题吗？你让乡亲们多赚5毛钱怎么了啊？人家宋总给你的是2块5一斤，你就应该给乡亲们2块5一斤。凭什么你一斤砂糖橘要赚5毛钱呀？就是，乡里乡亲的，你赚这么多黑心钱。林飞，你以前不是这样的，你现在怎么掉钱眼子里了？林飞，我知道你变了，但我没有想到你变得这么的市侩，你太让我和瑶瑶失望了。我掉钱眼里，我市侩。没掉钱眼里，你凭什么赚乡亲们的钱啊？啊，你知道500万是多大的数目吗？好啊，那我告诉你，我凭什么？就凭大冬天的，你们都在被窝里睡暖觉，我大早上出去要跑客户；就凭大晚上的，你们一家人都在家里合家团聚，我要陪客户喝酒喝到深夜；就凭这些应酬开销的支出，全部是我自掏腰包。就凭我为了让大家的砂糖橘全部卖出去，我喝酒喝到吐血，大半夜的倒在雪地里，被人家拉到医院去洗胃。我这么辛苦，拿自己命挣的钱，怎么，这钱我不应该挣吗？我就不能挣吗？林飞，你还真是没良心呀！啊，你这些年帮乡亲们卖桃子、卖西瓜，赚了多少钱？你还没赚够吗？现在大家伙就等着卖点砂糖橘过个好年呢，你帮点忙怎么了？如果我是你的话，我绝对不会赚乡亲们的1分1毫。林飞，你听听，人家子轩多无私呀！你再看看你自己，你就不能多跟子轩学一下？这次的砂糖橘，你必须给乡亲们2块5，不然的话，你会失去我和瑶瑶。那我呢？车费、油费、请客吃饭、维护关系，一点不需要花钱。还有一些坏掉的砂糖橘，最后这些损失都要我来承担。怎么？难道要我亏着钱帮乡亲们办事啊？你之前给乡亲们卖农产品赚了那么多钱，你亏点钱怎么了？我看你啊，就是自私、贪婪、心黑。林飞，你还是几年前的你吗？现在的你怎么变得这么的贪婪，这么的狠毒啊？你连乡亲们的血汗钱都不放过，请客吃饭能花几个钱啊？再说了，你不一样也享受了吗？茅台、华子、龙虾，你断过吗？我行了，在场的都是父老乡亲们，这次的砂糖橘，你给乡亲们2块5，再把之前赚的钱还给大家，一家1万块。咱们村一共有500户人口，总计500万。只要你答应以上2个要求，我可以帮你说情，让族长和乡亲们原谅你。今天这事儿就到此为止了。对，让林飞还钱，还我们的血汗钱。没错，还我们血汗钱，还我血汗钱。林飞，我也是为你好，听我一句劝，赶紧把钱拿出来还给大家。这大过年的，别搞这么高兴。钱没了，都花完了。什么？都花完了？你把乡亲们的500万血汗钱都花完了？我看你就是不想拿钱出来吧？你都这个时候了，还不识好歹呢？赶紧的把钱拿出来，不然我和瑶瑶就跟你恩断义绝，让你以后再也没有机会舔我们。你说什么？恩断义绝？哼，我真没想到，这话竟然是你林金玉口里说出来的。这些年我赚的钱都花在哪儿了？别人不知道，
难道你林金玉和你林瑶瑶还不知道吗？我又不是你老婆，我怎么知道你把钱花到哪里去了？去年你爸得了胃癌，为了给你爸治病，我花了整整180万。这事儿你不知道吗？还有你林金玉，你读大学，你的学费、生活费全部都是我出的，至少有20万，难道都忘了？还有，当年你们2个人身上加起来连1万块钱都没有，你们非要在城里买房，你们俩找我来借钱，我借了你们1人100万。从毕业到现在，这么多年了，你们一直都没还给我。你们不是要让我把钱吐出来吗？好啊，那就把这400万全都给我拿出来！说话呀，把钱还给我呀！金玉、瑶瑶，林飞的赃款都给你们用了。组长，你别听他污蔑。我污蔑你？我手机里还有转账记录，要不要我把它打印出来，贴在咱们祠堂，让大家都看看？林飞，你还是不是男人啊？你怎么一点担当都没有？那些钱是你自己愿意给我们花的，不是我求着你给我们的。你现在怎么好意思要回来？我和瑶瑶要知道你赚的是黑心钱，我们不会花你1分钱。林飞啊，林飞，你现在怎么变成这样子了？你不仅吸乡亲们的血，你还想用这些钱拖我和金玉下水？啊！既然你们嫌这些钱脏，那就全部都给我吐出来！瑶瑶姐和金玉姐是在不知情的情况下花了你林飞的钱，你没资格要。而且，冤有头债有主，是你林飞吃了乡亲们的黑心钱，你就应该把钱还给乡亲们。不管你拿这个钱干了什么，花在了谁身上，那都是你自己的事儿。你要还是个男人，就自己扛起来，然后老老实实的把钱还了。而且，刚才你算的那些账上只有400万，还有100万呢，你拿出来啊！林飞，你看子轩多大度啊，还专门给你台阶下呢。你别给脸不要脸，快把那100万拿出来！不错，小兔崽子，赶紧把100万给我拿出来！小畜生，赶紧把吃了我们的血汗钱都给吐出来，不然的话，你们一家人就光头人家穿！不用你们赶我们。今天这件事结束之后，我们会自己搬出林家村的。就算你要离开林家村，你也先把那100万拿出来，还要给乡亲们立个字据。乡亲们，乡亲们，听我说一句，我家菲儿是在这中间赚了钱，可他这赚的都是辛苦钱，而且这钱他没有白拿。这些年，他为了能让卡车开进来，村里的路还有路灯，这都是林飞自己自掏腰包建设的。还有，今年这祠堂的修缮，不也是林飞拿的大头吗？再就是村民们的生老病死，还有手头急救，林飞他不都是又出钱又出力的在帮大家呀？他赚的这些钱，他都花在了村里和大家的身上，他真的没钱了。是啊，菲儿这些年为了村子里忙前忙后，让乡亲们的日子越过越好，赚的钱越来越多，不是吗？这倒也是，林飞啊，虽说从中间赚了我们一点钱，这让我们的确啊，在几个隔壁的村子中间呢赚的最多。不但如此呢，这些年咱们村的一些硬件设施，包括我们的祠堂，都是林飞他自掏腰包给建成的。照这么看的话，林飞对咱们村儿的确有功啊。再说了，林飞一句话就能把货车给喊回来，咱们要是得罪了林飞的话，他不给咱们卖砂糖橘怎么办呢？而且呀，林飞跟宋总非常熟，宋总又是咱们县最大的收购商，林飞就算黑了咱们钱，咱们也只能忍着啊。你们都错了，我也有宋总的联系方式呀！反正都是采购我们林家村的砂糖橘，那宋总跟谁合作不是合作呢？凭什么只能跟他林飞合作呢？而且没有我们林家村的砂糖橘，宋总今年就只能卖充气。子轩，你没开玩笑吧？我现在就打电话给宋总
而且我保证绝对不会赚乡亲们一分一毫的。好，快给宋总打电话试试。哎，宋总，你好，我是林家村的林子轩，林飞的助理，早上跟您联系过的。哦，什么事儿？宋总，是这样的，以后咱们林家村砂糖局的项目由我全权来负责，您看可以吗？宋总，您就放心吧，我一定会把这件事情干好的，绝对不会让您失望。可以，以后我就直接和你对接。宋总，您不是答应和林飞合作吗？怎么现在和林子轩合作了？这你就不懂了。林飞前脚刚取消合同，后脚林子轩就来求合作，这明显就是林飞忙不过来了，想要培养他的助理。既然林飞要培养他的助理，那我们就给林飞一个面子，全速去林家村，给我的好弟弟站站台。好。大伙儿都看见了没有啊？我一个电话，宋总就直接答应跟我合作，和我对接了。不就是卖点农产品吗？有什么大不了的呀？至于在一斤砂糖局上面赚大家5毛的黑心钱吗？还是我们子轩大胆，比那个白眼狼林飞强多了。林飞，你跟子轩同样是男人，怎么做人的差距就这么大呀？就是啊，一个电话都能嘴皮子的事情，他林飞竟然从中间吃我们那么多的黑心钱呐！我呸！就是个人渣畜生呐！小畜生，今天就在祠堂当着列祖列宗的面，把吃了我们的黑心钱掏出来！掏出来！掏出来！你们难道都是傻子吗？都听不出来吗？宋总是看在我的面子上才愿意跟他林子轩对接的。林飞，都这个时候了，你怎么还这么没有自知之明啊？你就是一个高中生，任子轩可是名牌大学的毕业生。宋总想跟谁合作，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吗？就是，你说宋总是看在你的面子上才跟子轩签合同，你到底哪里来的底气啊？你说这个话，你不会脸红吗？难道你就承认子轩比你优秀这么难啊？他林子轩是个什么货色，很快你们就会知道。你少说大话了！今天你吃乡亲们黑心钱的事情必须解决。虽然我跟金玉是用了你的脏钱被玷污了，但是看在往日的情分上，我们不会把事情做得这么绝。只要你答应把钱慢慢还给乡亲们，我和金玉会帮你说情的，会让你们好好过完今天，安稳过个年。否则，你们今天就会被踢出族谱，逐出村子。没错，林飞，你今天必须要立个字据，承诺把那500万全部还给乡亲们，不然我就要执行族规。族长，我们是土生土长的林家村人，我们的根和祖坟都在这儿，你不能赶我们走。你不想滚，就叫你儿子写个欠条。是乡亲们那么多的钱，简直是丧尽良心。林飞，我给你个机会，你把欠条签了，然后再做我的助理。我可以答应1个月给你1万块钱的工资，这样你干50年就可以还清乡亲们的钱了，怎么样？林子轩，别得意，你现在有多嚣张，待会儿就有多悲惨。林飞，你还真是无药可救。子轩这么帮你，你还威胁他，你真是狼心狗肺。行了，瑶瑶，他再也不是以前那个无私付出的飞哥了。你们2个才真正是狼心狗肺的东西。这么多年，我林飞就算是养一条狗，也都比养你们2个好。至少我养条狗，它不会恩将仇报，更不会在今天这种时候对我落井下石。林飞，我这是为你好，你还是不懂吗？今天这个字据，你签还是不签？你要是不签，我跟金玉就再也不会管你了。你还是管好你自己吧，我林飞不需要你管，也不稀罕你管。林飞，你别后悔。我确实是后悔，我后悔我眼盲心瞎，遇人不淑，为你们2个掏出了真心。好，这话可是你说的。从现在开始，我和瑶瑶跟你林飞恩断义绝，从此再无瓜葛。好，那就这么说定。哎，大伙儿快看呀！林飞父母身上穿金的戴银的，这可都是拿咱们乡亲们的血汗钱买的呀！
既然他林飞没有钱，那就把他父母身上的饰品全都拿下来，就当是这500万的利息了。你们敢！你们今天要是敢动我爸妈，我让你们今年所有人的砂糖橘全部都烂在地里！我们现在有林子轩，你算个屁呀！放开我！让开我！你们不能这样，这东西是我林家祖传的，不是林飞买的。妈！混蛋！你们这群狗东西，放开我爸妈！放开他们！三界四周不可求，爱恨凡尘生死交织。放开！你们不能这么无法无天！儿子，是妈的错，妈不应该让你回村里帮他们买东西，是妈的错，妈的错。你们敢欺负我爸妈，我要让你们所有人都付出代价！我宣布，林飞吃村民的黑心钱，死不悔改，还威胁村民。从今天起，林飞一家踢出族谱，逐出村子。我看谁敢把我的好弟弟逐出村子！我看谁敢把我的好弟弟逐出村子！林飞，这是怎么回事？宋总，抱歉，我们村出了点变故，这1000万斤的砂糖橘，我今天交不了货了。没事儿，反正还有3年时间，你慢慢来，姐相信你。他林飞交不了的货，并不代表我林家村交不了。宋姐，你好。等等，你谁呀？上来就攀关系，谁是你姐？哎呀，宋总，是我呀，我是林子轩，早上跟您联系过的，是我让您来拿货的。哦，是你呀！刚才就是你打电话说以后直接代表林家村跟我对接。啊，对，我之前是林飞的助理，不过以后咱们林家村砂糖橘的生意啊都由我来负责，您不用再找林飞了。我算是明白了，原来不是林飞想要培养你才取消合同，而是你自己要另起炉灶，是吧？那是当然了，我才不屑与林飞这种低学历、没良心还狼心狗肺的人为伍。好，很好。宋总，现在砂糖橘已经装车完成了，要不就直接发车吧？你看怎么样？去，让人把车上的砂糖橘给我卸下来。林家村的砂糖橘，我一个都不要。林家村的砂糖橘，我一个都不要。是。宋总，你这是什么意思啊？在这林家村，我只认林飞。我之所以采购你们林家村的砂糖橘，也是看在林飞的面子上。既然你们今天都不屑和林飞为伍，那你们的砂糖橘我自然也就不要了。宋总，你可千万别被林飞给骗了，他就是一个黑心的商贩，一个小人。你给他1斤砂糖橘2.5块的价格，结果他给乡亲们只有2块。没错，像林飞这样吃乡亲们的血，简直就是个白眼狼。宋总，你千万要离林飞远一点。就是我们林家村出了林飞这样一个白眼狼，真是我们林家村的不幸啊！该死的白眼狼，差点连宋总都给骗了。林飞，现在宋总就在这儿，他也知道了你在中间赚乡亲们的钱的事情，我看你怎么解释。我无话可说。看到你，我真为林飞感到不值。他辛苦付出了这么多，结果养出你们这群白眼狼。你们只知道他赚了你5毛钱的差价，但你们知道这5毛钱是怎么来的吗？宋总，咱们村的砂糖橘，你给我2块钱1斤，我给村民们的价格也是2块钱。
这加上装车卸货的费用，还有坏掉的砂糖橘，最后都得我来承担损失。这算下来，成本达到了至少4毛钱了。看能不能再多涨点价格，让小弟不至于亏这么多。想让我涨价也可以，我这刚有5个姐妹，你每喝倒1个，我就给你涨1毛钱，然后再认了你这个弟弟，怎么样？好，宋总爽快，那我就舍命陪宋总。来，喝！来，我给你买上。来，你们只知道这合同上多了5毛钱，但实际上，美金除去损耗之外，林飞只赚了1毛钱的利润。人家拼命争取来的1毛钱利润，你们却要卖到2块5。你们这是让人家自己贴钱给你们卖砂糖橘吗？不就是喝点酒吗？林飞他本来就能喝，这点酒对他来说算什么呀？就是，不就是吃吃喝喝的吗？我们紫萱一样也可以。你们就是林瑶瑶和林金玉吧？你们2个知不知道，林飞每次喝醉酒之后最挂念的人是谁？宋总，不用再说了。不，我一定要说。我要是不说，这2个白眼狼永远都不知道你为他们付出了什么。瑶瑶，你爸治病的钱我赚到了。金玉，你房贷的钱也有了。好弟弟，林瑶瑶和林金玉又不是你的亲人，值得你为他们这么拼命吗？宋总，你不知道，他们2个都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是陪伴了我20几年的青梅。我愿意为他们付出我的一切，甚至是命。不就是喝点酒吗？有什么大不了的呀？我也能喝，而且这1000万斤的砂糖橘，就算他林飞1斤只赚1毛钱，那也是100万呀！凭什么他林飞喝点酒就能拿走100万？子轩说的没错。哎呀，不就是喝点酒吗？我们种庄稼的，哎，我们种地的，哪个没有酒量啊？哎，只要你能给钱，我们大家都能喝嘛，是吧？啊，我也能喝。好，好，好，搞了半天，林飞为你们林家村拼命，你们却认为他在胡吃海喝。既然你们觉得你们也行，那我问你们，林飞为了谈下这个合同，缴了多少保证金？什么保证金？亏你还是名牌大学出来的大学生，连缴纳保证金都不知道。我看你读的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双方合同为了保证供应商准时发货，保证质量，一般都要签纳保证金。你连这个都不知道吗？林飞为了谈下合同，把你们的砂糖橘卖出去，足足缴纳了100万的保证金。一旦出事儿，
这100万就被我没收了。现在你们还觉得只是吃吃喝喝就能谈下合同吗？好啊，林飞，这些年你果然是吃了乡亲们不少血汗钱啊！这可是足足100万，你居然说拿就拿出来了。刚才还跟我说钱花光了，哎，你这个人嘴里到底有没有一句实话？是啊，那可是100万呢！林飞居然能拿出100万，这些年果然没少从我们身上赚钱呢。林飞，你不是说你没钱吗？你做什么解释？好啊，那我就告诉你们，我这钱到底是怎么来的。睁大眼睛都给我看清楚！我不识字儿，你看看。现在知道我这钱是怎么来的了吗？我为了帮你们把村里的砂糖橘都卖出去，我押上了我的车子、我的房子，还有我的全部身家。我还从银行贷款贷了50万，才凑够了这100万。这就是这100万的来源。我为了帮你们，我把我老家唯一的房子抵押了，赌上了我爸妈的后半生。现在你们告诉我，这1毛钱的利润，我该不该赚？我配不配赚？现在我说宋总只认我，你们信吗？我说这合同不是我睡出来的，你们信吗？林子轩，现在你还觉得这只是一个电话动动嘴皮子就能把这1000万砂糖橘的合同拿下吗？我亏你还是个大学生，你一个连保证金是什么都不知道的东西，你有这份实力，有这份魄力签下这个合同吗？组长，现在我说我可以让村里的砂糖橘一个都卖不出去，你信了吗？这个我列祖列宗在上，今日我林飞的所作所为，何罪之有？我林飞可曾让林家村蒙羞？我林飞可曾让林家村蒙羞？原来呀，是我们错怪了林飞。我就说林飞是个好孩子嘛，他怎么可能赚咱们的血汗钱呢？是吧？哎，对，哎，林飞，哎，既然现在这个误会都已经解除了，哎，再说咱们的砂糖橘已经装车了，你就让宋总把砂糖橘给收购了吧，乡亲们还等着这笔钱过年呢。不错，我们也不要2块5了，都是乡里乡亲的，你给我们2块1毛钱就行了。2块1，你们把我林飞当傻子吗？我付出了这么多努力，我图什么？图1分钱都不赚。我图的是我们一家人在这祠堂上受到侮辱，图我爸被挨打吧。林飞，乡亲们都已经承认是你的功劳了，也不让你帮大家卖砂糖橘了，你到底还要怎么样？他林子轩冒领我功劳，搬弄是非，毁我清白，辱我名誉。我要他按照族规鞭刑20，还有刚刚抢我爸妈东西的人，全部都要受到惩罚。大家赶紧把东西还给林飞一家。关着，快！林飞啊，东西都还了，我看事情就过去了啊。过不去，他林子轩还有他们还没受到惩罚呢，被人污蔑，被人殴打，被人抢夺，把抢的东西还回去，这事儿就过去了。天底下哪有那么简单的事儿？林子轩，赶紧给林飞说声对不起。飞哥，
都怪我只想着大家的利益，没有考虑到你也要赚钱，对不起啊。子轩，没事的，是他林飞自己掉到钱眼里去的，你不用自责。啊，林飞啊，你看这事情就算过去了啊。过不去。我说了，他林子轩犯了错，我要让他按照咱们族的族规，当着我们列祖列宗的面鞭打20。林飞，你一个大男人怎么这么小肚鸡肠啊？这大过年的事情都已经说开了，你还这么斤斤计较？现在的当务之急是帮村民把砂糖橘都卖出去，避免造成重大的损失，而不是你跟子轩在这里喊打喊杀。就是，你是林家村的一份子，这是你的荣幸和机会，你可别不知道珍惜啊！我还真不稀罕这机会。族长，我就问你一句，罚还是不罚？哎呀，林飞呀，大家都是林家村的，大家抬头不见低头见的，没必要咄咄逼人嘛。这样影响团结呀！你就看在我的面子上，都是林家村的。刚刚我们一家人被侮辱，我爸妈挨打的时候，你怎么不说都是林家村的人？怎么说话的？林大凤，你管管你儿子，对长辈就是这么无礼的吗？在你一碗水没端平的时候，你已经不配做我儿子的长辈了。好啊，族长，既然你们都舍不得惩罚他林子轩，要维护他、保护他，那咱们村的砂糖橘就让他帮你们卖。我来卖就我来卖，有什么大不了的呀？你林飞一个高中生都能卖得出去，我一个名牌大学的毕业生卖点砂糖橘，那都是手拿把掐的事儿。再说了，我们可是有足足1000万斤的砂糖橘，你林飞为了签这个合同，把自己全部身家都搭了进去。3天时间一到，你要是交不出来货，你林飞就得倾家荡产。林子轩说的没错，你一个高中生都能办到的事，林子轩一个大学生照样能办得到。林飞，现在我们有了林子轩给我们村卖砂糖橘，嘿，谁稀罕你卖呀？嘿，你算什么东西啊？有什么可得意的？好啊，那你们就准备等着全村的砂糖橘都烂在地里。林飞，你不用诅咒我们，现在没选择的是你，不是我们。子轩肯定能把砂糖橘卖得出去，倒是你，要想在3天之内找到1000万斤的砂糖橘，几乎没有任何可能。看在往日的情分上，我们可以给你最后一次机会，只要你以2块1的价格收购，我就让大家把砂糖橘卖给你，不然你就等着倾家荡产，一家子睡大街去。你就等着倾家荡产，一家子睡大街去吧。放心吧，就算你们所有人都睡大街，我也不会让我爸妈和我去睡大街的。林飞，你别忘了你是林家村的人，你列祖列宗的坟都在林家村，为村民效力，这是你的义务。现在你能帮乡亲们，你却不帮，这就是背叛林氏一族。你别忘了，背叛祖宗是什么后果。按照祖训，背叛家族者，不但将全家踢出族谱、逐出村子，还要掘其上一辈祖坟。好，很好，你们今日算是让我林飞见到了什么叫做深米恩，斗米仇。我这么多年对你们付出，给你们修路搭桥，让你们一个个的都过上了小康生活，你们非但不感恩，还要踢我出族，掘我祖坟。你们都是一群养不熟的白眼狼。这林家村，我林飞不待也罢。爸妈，带上爷爷的骨灰，咱们走，离开这恶心的村子。等一下，李飞，看在我们青梅竹马的份上，我劝你还是赶紧认个错，把砂糖橘卖出去。我保证，让乡亲们对你们一家既往不咎，你们一家还可以继续留在林家村。不稀罕。林飞，我劝你珍惜这一次机会。
要不然子轩把砂糖橘都卖出去了，你就翻身的机会都没有了。到时候你不仅赔得倾家荡产，你还要被踢出族谱，赶出林家村。就看，我最后再奉劝你们一句，你们就等着全村的砂糖橘都烂在地里。爸妈，我们走。林飞，你给我站住！林飞，你要是敢走，就永远别再回来了。给脸不要脸，行，到时候不要后悔。有种的，别哭着回来求我和瑶瑶帮你。金鱼姐，瑶瑶姐，都是我的错，我只考虑了全村人的利益，得罪了飞哥，还让你们跟他闹掰啊！子轩，你就放心好了，林飞只是我跟金宇的一条舔狗，他今天做了这么多呀，就是吃你子轩的醋。只要我们不理他，不出3天，他就会屁颠屁颠的回来求着我们和好。我就不信啊，他舍得离开我们。没错，以前他就是为了吸引我们的注意，让我们多看2眼，经常用一些农妇的争宠手段，一点意义。这次我准备晾他1个月，让他老老实实的接受这次的教训。还敢跟我们生气，也不看看自己是个什么东西。我没有影响到你们就好，也希望飞哥能早点认清错误，不要再这么耍小心思了。子轩，你有把握把咱们村的砂糖橘全部卖出去吗？那是当然了，我现在呀已经掌握了林飞手里面所有合作商的资源，只要我联系这些合作商就好了。我敢保证，3天之内我会把咱们村所有的砂糖橘全都卖出去。哎呀呀，好，我就说嘛，子轩是名牌大学毕业的，不但格局大，而且这个脑瓜子灵活，好，不错，名牌大学生呐就是好，不像那林飞自私狭隘，连咱们大伙的血汗钱都贪。就是，等子轩呀把咱们村的砂糖橘都给卖光了之后，这个林飞要是恬不知耻的回来，咱们一定不会让他好过。林飞，我跟金鱼已经给过你最后的机会了，是你自己不珍惜。3天之后啊，你就等着后悔吧。阿婆，这雪也太大了，要不我们先回家吧，别管这些砂糖橘了。不行，这些砂糖橘是我儿子救命的钱。你们这是在干什么？今年我们桃源村的砂糖橘还没卖出去，这不想着能把砂糖橘背到镇上去卖，碰碰运气嘛。现在就等着把砂糖橘卖了，换钱给他儿子治病呢。阿婆，你都一把年纪了，这么冷的天，你要是有个什么好歹，那可怎么办呀？阿婆，你就先别管橘子了，上车暖和暖和吧。要是我生病了，我就喝农药，一了百了，不浪费钱。哎，你是不是林家村招手林飞啊？能不能帮帮我们？能不能帮帮我们桃源村？林飞，哎呀，他是林飞！林飞，我求求你了，你帮一下我们桃源村吧，帮我们卖一下砂糖橘吧，我求你了。我们真的走投无路了，求求你帮帮我们吧，不然这年都没法过了。孩子，帮我们村一把，可以吗？老太婆给你跪下了。别这样，孩子，虽然林家村伤害了我们，但你不能丢了你的善良啊！你就帮桃源村村民一把吧。孩子，您就尽管善良，剩下的就交给天意。我们老林家人做人做事儿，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就行。好，那我就帮桃源村一把。谢谢你啊，孩子，谢谢你啊。
你们村的砂糖橘品相和质量都不错，我可以帮你们卖出去。价格的话，2块钱一斤，怎么样？2块钱？你说真的？你真的愿意给我们2块钱？别说2块，就算是1块，我们都卖。对，1块钱一斤，那也比烂在地里好啊。另外，我先说好了，我跟人家签的合同是2块5一斤，这1斤砂糖橘我会赚你们5毛钱。没问题的，我是桃源村的村长，之前也了解过砂糖橘的销路，我知道想要把这些橘子卖出去有多难。之前的那些商家也就只愿意给我们1块钱一斤，还非要我们把这些橘子都包装好了给他送过去。所以你愿意给我们2块钱，这对我们来讲已经是天价了。别说让你赚5毛，就算是赚1块，那也是你应得的。我们大家伙也都乐意。是啊，我们虽然没怎么念书，但我们也知道，你帮我们卖砂糖橘，这也需要不少成本的。你需要花钱打点关系，要承担坏掉的砂糖橘损失，还有售后服务，这全都需要钱的。你不赚钱，那怎么能行呢？大家都是卖砂糖橘的，我们都懂。抛开成本之后，你最多1斤也就1毛钱的利润，这钱该你赚。什么？才1毛钱？那怎么行？不能让林飞吃这个亏。我们就要1块5，1块5。同样都是农民，林家村和桃源村也只是隔了1条河的距离，为什么村民们的差距就如此之大？子轩，你真的有把握把咱们村的砂糖橘都卖出去？你们就放心吧，我已经跟林飞合作的经销商都约好了，明天在四海酒店一起吃个饭。哎呀，他们一听到我要请客吃饭呀，全都很客气，而且还热情无比。我敢肯定，让他们收购砂糖橘绝对没有问题。子轩，你真的好棒呀！我爹的吃药钱就靠你了。林飞，咱们走着瞧，我会像你这林家村没了你林飞一样能赚。等咱们卖完砂糖橘，林飞又没凑够那1000万斤的砂糖橘，到时候他肯定后悔。哼，我已经开始期待他那副嘴脸了。村里现在还有多少砂糖橘？还有700万斤。太好了，整整700万斤，剩下的300万斤随便从其他村子调货就够了。哦，没关系的，你不要有太大压力。这些橘子呢，你能卖多少是多少，反正你愿意帮大家，大家已经很感恩了。不，这700万斤砂糖橘我全都要。全都要了？这可是700万斤啊！你没开玩笑？没跟你们开玩笑，现在我就找人来装车结账。哎呀，太好了，太好了呀！我儿子治病的钱终于有了。哎呀，林老板呐，你简直就是我们村的活菩萨呀！我们给您磕一个。对，给林飞磕一个。宋总，1000万斤的砂糖橘已经供货完成了。我已经听高秘书说了，不仅分量十足，还质量上乘。好弟弟，你果然让人放心。哦，对了，本来是要送您春节礼物的，结果被林家村的村民给砸了。这里有50万，算是我的一点心意。林飞，你这就跟我客气了。你赚的这些钱都是凭自己的努力和实力赚来的，我怎么能要你的辛苦钱呢？而且我也有足够的利润空间，再拿这个钱就不合适了。你有心就行了，赶紧把钱拿回去，不然姐要生气了。宋总，你要真想感谢我的话，不如请我吃个饭就好了。反正我们的砂糖橘生意已经结束了，就当庆祝一下。好，我做东，咱们去四海酒店。好。各位老总，我们林家村呀还有1000万斤的砂糖橘，以后呀还麻烦各位老总多多关照了。好说，这都小事情，我们这么多人，一人分一点，这1000万斤很快就能瓜分完的。不错，价格照旧，还是2块5一斤，有多少我们要多少。跟林飞林总合作了这么久，他的人品我们信得过。哎，对了，林总人呢？我们还等着跟他喝一杯呢。啊。哦，
他呀，我现在已经不跟他合作了。你说什么？你现在没跟林总一起干了？啊，是这样的，孙总，以后收购我们林家村砂糖局的项目呀，都由我来负责，你们跟我对接就好了，就不要再找林飞了。你没跟林总干了，还约我们出来干什么啊？浪费我们时间吗？不是孙总，你这是什么意思呀？什么意思？我告诉你啊，我们只认林飞林总，至于你林子轩毛都没长齐，你算个屁呀你！我们收谁的砂糖橘不是收，而且其他村的砂糖橘更便宜。要不是看在林总的面子上，我们凭什么收林家村？没错，要是林飞林总不在，你们林家村的砂糖橘就是卖1块钱1斤我都嫌贵。各位老总，子轩是名牌大学毕业的，比林飞强多了，你们就给他一次机会吧。是啊，等将来子轩一飞冲天有出息了，在场的各位也能凭借今天这样的场合沾沾光了，不是？好，行啊，你不是要证明你比林飞林总更优秀吗？来，把这瓶酒干了，证明给我看呐！来，孙总，我不会喝酒。你连酒都不会喝，出来谈什么生意？还说什么一飞冲天，不饿死街头就不错了。哎，孙总，钱总，我喝啊，喝呀！哎，那个瑶瑶姐，要不你来帮我喝吧？子轩，可是我也不太会喝酒啊。就当是为了林家村，为了我，帮帮我好吗？两位美女，既然来都来了，一起喝一杯，活跃活跃气氛，怎么样？对，喝一个，喝一个，喝一个。各位，我这2个妹妹不胜酒力，没怎么喝过酒。这样，我替她们喝了这一杯，怎么样？那林总好酒量啊，这你替别人喝酒，总得倒满了，对不对？马上，马上，好。倒满了，这一杯我先干为敬。哎，那我们赔一个，来一个，厉害呀，林总！哎，好酒量，林总，厉害！好酒量！林子轩，你还是不是个男人啊？你竟让一个女人来当酒！金玉姐，我这是为了从大局出发，想要把咱们林家村砂糖橘都卖出去啊！这么多人看着呢，给我点面子啊！各位老总，这酒也喝完了，您看，是你喝的吗？我们敬你酒你不喝，还让一个女人喝，就这还想要我们跟你合作，你配吗？林总可不会让女人替他喝酒，一个喝酒都要把女人推到前面的男人，你不配跟我们谈合作。走。哎，孙总、钱总，哎，你们别走啊，我们好好商量。哎呀，孙总、钱总，孙总，咱们有事好好商量啊！放开！我说的还不够清楚吗？要合作，我们只认林飞，懂吗？孙总，哎，钱总，孙总。啊，不好意思，宋总，我不会喝酒。宋总，不好意思啊，安娜她不会喝酒，这样我代替她敬您一杯。英雄救美，好，喝一个。那我也以茶代酒，敬宋总，感谢宋总。
林飞，他居然也在这儿。啊，林飞，我说那些经销商怎么不跟我合作了？原来是你提前跟他们打好招呼呀！他们不跟你合作，有没有可能是你实力不够，人品太垃圾？林飞，你就别狡辩了，你就是嫉妒子轩比你更优秀，所以你才让那些经销商不要跟他合作。这样一来，你就能引起我跟金玉的注意，就能让我后悔失去你。我说的对吧？你要求我们原谅也可以，趁着孙总那些经销商还在，你让他们回来把砂糖局都收了，然后再跪下来向我和金玉道歉，保证不再玩那些农夫争宠的手段，这样我们还有可能原谅你。你不是也说过了，林子轩比我更优秀，那你们找他帮你们卖砂糖局啊，还找我干什么？林飞，你别不识好歹，我们这是在给你机会，不然的话，你上哪去弄1000万斤的砂糖局？就是，要是没有我们的帮助，你早就倾家荡产，流落街头了。你们还不知道吧？我们桃源村早就给飞哥提供了700万斤的砂糖局，再加上飞哥从其他村收购的那些，早就凑齐1000万斤。不仅凑齐了，而且还交付了，我已经收货打款了。现在那些砂糖局估计已经进到顾客的肚子里去了。现在周围的村子估计只有你们林家村的砂糖局还没有卖出去。你们有时间在这里撒泼，怎么不动脑子想想怎么把你们林家村的砂糖局卖出去？凑齐了1000万斤的砂糖局，是不可能啊！林飞怎么可能会这么快就凑齐了1000万斤的砂糖局啊？你爱信不信？哦，还有，桃源村的村民1斤1块5，也就是说，林飞1斤赚了1块，比林家村还多5。什么？林飞赚了1000万？这桃源村的村民都是傻子吗？让林飞赚这么多钱？村民们不是傻，他们只是不贪婪，他们只是懂得感恩。况且，1斤1块5的价格已经够好了，我们已经很知足了。1000万，林飞挣了1000万。金玉，林飞就是在跟我们演戏呢，你别被他忽悠了。我演戏？演什么？林飞，别人不知道你，我还不了解吗？你不仅联合那些供应商不跟子轩合作，你还联合了宋总还有阿娜，故意抬高你、吹捧你，这样我和金玉就会觉得你很厉害，就会后悔失去你，还会想继续给你亲近我们的机会。但是你错了，这样不仅不会得到我们的原谅，甚至我们还可能更加厌恶你。林飞，我跟瑶瑶从小就心思直，你要想跟我们在一起，就好好的巴结我们，歪门邪道是没有用的。没错，你现在就让那些经销商来把我们的砂糖局都收了，这样我们还可以考虑多看你一眼。我谢谢你们的原谅，不过我不稀罕，而且我也拜托，希望你们说到做到，永远都不要再搭理我。我呸！谁要你林飞的帮忙啊？啊，给你机会，你还以为我们要求你了是吧？不就卖点砂糖局吗？我又不是办不到，我一定会把林家村的砂糖局全都卖出去。而至于你，你就等着我卖出去之后，你们全家人被踢出族谱吧。现在砂糖局的收购已经结束了，你不帮他们，估计他们的砂糖局要烂在地里了。活该。来，不是砂糖局2块5斤哪儿贵了？怎么贵了呀？啊！不要睁着眼说瞎话好不好呀？我们做农产品很难的，有的时候呀，多找找自己的原因。这么多年了，工资涨没涨？有没有好好工作呀？别上来就说我们砂糖局贵。不是，你们来干什么呀？子轩，
瑶瑶刚才喝多了酒，现在胃出血，必须马上去医院。你有车，我们送瑶瑶去医院好不好？不就喝了点酒吗？有什么大不了的？回去睡一觉就好了。但是瑶瑶现在真的很严重。你没看见我正在直播带货吗？啊，要不然这1000万的砂糖橘你来帮我卖啊？你能不能把车钥匙借给我？我那是新车，那万一瑶瑶姐吐我一车怎么办呀？哎呀，回去睡觉吧啊，睡一觉就好了。走走走。魏子轩，喝这么多呀？来，喝点水。我不要喝水，我要带你回家。大家今天晚上都不准走，不醉不归。我们。哎。金玉，坚持住，马上到医院了。金玉，林飞，我只剩你快救救瑶瑶。怎么了？瑶瑶白天喝了洋酒，她这会儿胃出血，我求求你，你帮我送瑶瑶去医院好不好？我求求你了。来，飞哥，我以茶代酒，敬你一个，感谢你把我们村的砂糖橘都卖了出去。以后啊，你就是我们村的大恩人。客气了。哎，林老板，您这么善良义气，林家村那些人他还容不下你，你不如搬到我们桃源村来算了。不错，干脆啊，就到我们桃源村来落户。以后你和阿娜带着我们一起致富，一起打拼。哎，林老板和阿娜村长那是郎才女貌啊！照我说，林老板，你直接落户到我们桃源村，和阿娜村长在一起得了。不错不错，咱们村刚把砂糖橘卖了，真不知道怎么感谢林老板呢。不如趁着过年，大伙儿出钱把林老板和阿娜的婚事给办了，热热闹闹，双喜临门。阿婆，说什么呢？我怎么能配得上飞哥呀？阿娜，你怎么能这么说呢？你是大学生，还淳朴善良，林飞能娶到你啊，是他上辈子修来的福气。你要是不介意的话，咱们今天就把这婚事给定了，你说怎么样？妈，哎呀，你小子给我闭嘴！婚姻大事，父母做主。安娜，你的意思呢？啊，那我就听阿婆的。嫁！好。林飞，我只剩你快救救瑶瑶。怎么了？瑶瑶白天喝了洋酒，她这会儿胃出血，我求求你，你帮我送瑶瑶去医院好不好？我求求你了。哦，没事，飞哥，你就去吧。毕竟你们相识一场，你也不是那种见死不救的人。好。瑶瑶，你坚持住，你一定要坚持住。飞哥，你就不等瑶瑶醒来吗？能把你们送过来就已经很不错了，剩下的事情你们自己处理。我还有事儿，先走。你以前都不是这么对我们的。现在已经不是以前了。从祠堂祭祖那天开始，
我们之间就已经恩断义绝，都结束了。可是，行了，我累了，守护你们这么多年，我累了，我也该去追求自己的幸福，为自己而活了。而且，你们不是已经有了比我更优秀的林子轩吗？让他陪伴你。我也该去追求自己的幸福，为自己而活了。幸亏送来的及时，要是再晚上几分钟的话，就算神仙来了都难救。最近几天呀，千万不要再喝了。好，谢谢医生。哎呀，你怎么了？金宇，昨天是子轩送我来的吗？他人呢？昨天是子轩送我来的吗？他人呢？昨天晚上其实是林飞送你来医院的。原来是林飞那个舔狗，看来他还想在我们面前博表现，真的好感。瑶瑶，你说我们会不会太不顾及林飞的感受了？金玉，你就放心吧，我们之前都这么冷落他了，昨天晚上还不是把我送来医院了，证明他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舔狗。只要我们一句话，他就会屁颠屁颠的回来的。可是，放心吧，要是子轩的砂糖橘卖不出去，我们到时候再把那个舔狗叫回来不就好了？现在已经不是以前了。从祠堂祭祖那天开始，我们之间就已经恩断义绝，都结束了。他真的还会回来吗？组长，怎么了？瑶瑶啊，你爸已经好几天没吃药了，又发病了，你快回来吧。好，我马上回来。怎么了？村里的砂糖橘卖不出去，我爸没钱买药了，又犯病。不用担心，快，我们回去。滚蛋！打死你这个骗子！说好了3天内把我们全村的砂糖橘都卖出去，现在结果呢？这都3天了，你才卖了10万斤出去，还有8万斤被退货。咱们村烂掉的砂糖橘都不止10万斤呢！你是个废物吗？你们还有脸说？我好不容易才卖出这点货，结果你们发的全是烂的，人家不退才怪呢。我还没怪你们害我店铺被封呢，你们还有脸怪起我来了？坏掉的砂糖橘怎么了？又吃不死人。当初林飞都可以把坏掉的砂糖橘卖掉，你就不能？你是废物吗？林飞那是自掏腰包买了给他妈喂猪的。你也可以自掏腰包啊，把烂的砂糖橘买回去喂猪啊！我又不是傻叉，我怎么可能做亏本的买卖？我不管，林飞能把坏的卖出去，你也必须卖出去。林飞能卖，林飞能卖，你们去找林飞卖，找我干什么呀？对，是你当初答应我们，说把我们整个村的砂糖橘都卖出去，怎么你现在卖不出去了？这个畜生！我他妈弄死你个畜生！呀！住手！不要！没事吧？组长，瑶瑶姐，金玉姐，你们可算是来了！你们要是再晚来一步，我就被这帮刁民给打死了！林子轩，咱们村的砂糖橘，你到底能不能卖得出去啊？啊？是啊，瑶瑶的爸爸这几天都没钱吃药了，年后我还有3万块的房贷没交，我们实在是拖不起了。我本来是能卖出去的，可是林飞跟那些经销商打好了招呼，不让买我们村的砂糖橘，
我现在没有别的路子呀，我。他林飞真不是个好东西，心思居然如此歹毒。怪不得林飞那天在祠堂说，要让咱们村的砂糖橘一个都卖不出去。原来他有这么一手。好，等我们缓过气来，我们就砸了他的屋子，挖了他的祖坟，我让他知道给我们使绊子的后果。不过现在当务之急是要把村里的砂糖橘给卖出去呀！要是再卖不出去的话，那我们村里的砂糖橘真的就要烂在地里了哇！子轩啊，你呀必须想想办法啊！就这2天把砂糖橘卖出去，要不然咱们村就不要过年了。哎呀，可是组长，林飞他一直捣乱，我卖不掉啊我。看来要想把砂糖橘全部卖出去，还真得靠林飞了。咱们把林飞得罪的那么死，现在想他来帮忙，估计不大可能。组长，你错了。他之所以针对我们，给我们使绊子，那就是因为吃子轩的醋，以及想让我和金玉高看他一眼。你看之前我们这么对他，金玉一个电话，那还不是火急火燎的去把我送去急诊室。现在我也只需要一个电话，他就会屁颠屁颠的回来。是吗？那你赶紧给林飞打电话，让他赶紧滚回来卖砂糖橘，限他2天，必须卖完，否则拿他试问。瑶瑶姐，都怪我自己没本事。我要是像林飞一样厉害的话，你就不用低头给他打电话了。我真的很想帮助大家，也很想给瑶瑶姐和金玉姐长脸，可是我就是做不到啊！我真的很自责。我就不是个男人。没事的，子轩，你才刚毕业，还年轻呢，之后你一定会一飞冲天。那林飞啊，连你车尾灯都追不到。可是瑶瑶姐，我一想到你要低头给林飞打电话，心里就很难受。没事的，我还扛得住呢。还有，村民打你、误会你，都是因为林飞，我也会让他给你道歉。林飞，你什么意思啊？你竟敢挂我电话，还想不想跟我亲近了？什么事儿？不得不承认，林飞，你的所作所为的确引起了我跟静怡的注意。你赢了，因为你的捣乱和下绊子。子轩确实卖不出去林家村的砂糖橘，所以我跟金玉决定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你现在立刻回来把砂糖橘卖了，并且再跟子轩道歉，我们还能够重归于好。我今天结婚，没工夫跟你们瞎折腾，好自为之吧。什么？你结婚？你别以为我们不知道你，你就是我跟金宇的一条舔狗。你怎么可能跟别的女人结婚呢？你以为故意用结婚来刺激我们，我跟金玉就会后悔讨好你？这种欲擒故纵的手段已经过时了。我现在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你现在立刻回来，我跟金玉还能够原谅你，否则我们就会生气，你就会永远失去我们了。失去你们，双喜临门啊！谢谢你。怎么办？不是你们3个混蛋挤兑人家。如果林飞不离开，咱们村的砂糖橘早就卖出去了，哪来那么多麻烦呢？啊！不错，依我看，你们3个去跟林飞赔礼道歉，请林飞回来给我们卖砂糖橘才对。该死的林飞，想要本小姐亲自去请你，跟你道歉，你也配？既然你林飞不愿意回来，那就永远别再回来了，我才不可能去找你。对，
绝对不能低头，不然林飞以后只会越来越嚣张。我不管，反正今年的砂糖橘要是卖不出去，我不仅使用族规处置你们，我还要带领全村的人杀了你们家的房子。没错。行，好，我跟金玉去请林飞，顺便揭穿他要结婚的幌子。想要结婚来刺激我们，真是恶心。林瑶瑶，我可是听说林飞今天要跟桃源村的阿娜结婚了，桃源村的祠堂里边都挂满了灯笼。你们如果再不去请她回来的话，恐怕林飞再也……你说什么？你说什么？我累了，守护你们这么多年，我累了，我也该去追求自己的幸福，为自己而活了。不行，林飞不能跟阿娜结婚。金玉姐，等等我。林小姐，等等我。我们也去，走，快走走。哎，桃源村好像真的在举办婚礼啊！老乡，我想问一下，你们村今天是有什么喜事吗？这当然啦，不但是有喜事儿，而且还是双喜临门。这第一嘛，就是我们桃源村的砂糖橘全部给卖出去了；第二，就是阿娜村长和林老板要结婚。哎，姑娘，你这是怎么了？你没事吧？你说什么？林飞真的结婚了？是啊，难道你们不知道吗？阿娜村长和林老板待会儿就在我们桃源村的祠堂举行婚礼仪式啊！今天啊，不但宋总要过来，连所有的经销商都要来，附近几个村的村民也过来了。哎，我们都非常感谢他把砂糖橘给卖了。哎，你们也是过来参加婚礼的吧？我换件衣服，我马上也要去。哎呀，桃源村欢迎你们啊，欢迎！不可能，我不相信！一拜天地，二拜高堂，夫妻对拜。不准拜！林飞，你怎么能跟别的女人结婚呢？你是我跟金玉的，你闹够了没有？你们要干什么？林飞，是你到底要干什么？正如你们所见，我正在结婚。既然你们来了，那就坐下来喝一杯喜酒，不要闹事儿。是啊，其实你们能来参加我的婚礼，我很高兴的，谢谢你们。林飞，你真的结婚了？你没错，今天是我儿子和阿娜大婚。如果你们是来喝酒的，我们欢迎；如果来捣乱，别怪我不给你们面子。林大夫，你怎么说话的？我是林家村的族长，我们家已经被林家村踢出族谱，逐出村子。我们的房子和祖坟已经弄出来了，你已经不是我们一家人的族长了。没错，你们喝酒我们欢迎，要是坏我儿子的好事儿，我跟你拼了！你们没什么事儿，也不喝酒。既然这样，那就请回。林飞，你闹够了没有？哦，你这是假结婚来骗我跟金玉是吧？你想让我们后悔？你这样有意思吗？金玉，你打我干什么呀？林瑶瑶，你醒醒吧！林飞他是真的要结婚了，你看不见吗？你到底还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我们真的是失去林飞了，永远的失去。林飞，你不要跟别的女人结婚好不好？你不要抛弃我和君玉好不好？林小姐，飞哥现在是我老公，你在我的婚礼上如此拉拉扯扯，未免对我也太不尊重了些。
林飞是我跟金玉的，你就是一个插足者。我和飞哥两情相悦，真心相爱，哪里来的什么插足者？而且飞哥为你和林金玉已经付出一切，可你们呢？你们却为了林子轩捅他刀子，把他赶出了林家。你们这样对得起飞哥吗？老婆，今天你是新娘子，别动怒，我来处理。老婆，你说过你会照顾我跟金玉一辈子的，你说过会娶我们的，这些你都忘了吗？你都忘了吗？等我毕业了，我就回来嫁给你。我也要嫁给你，我也要。好，等我以后有钱了，我把你们俩都娶了，照顾你们一辈子。嗯，快去吧。我们之间的情分，在林家村祭祖的那天开始，就已经恩断义绝了。不行，就不要离开我们，你回来好不好？只要你回来，我跟金玉就会给你多一点机会陪伴的。飞哥，你回来吧，只要你回来，我们立马和林子轩断绝关系。立马，请你自重，不然的话，我就只能请你们出去。林飞，你真的要这么绝情吗？我们真的回不去了吗？是。瑶瑶，我们真的已经失去林飞了，他以后不会再关心我们了。但这都是我们的错，是我们弄丢了林飞。你们三个干点好事，咱们村的砂糖局到底怎么办？说。对呀，我们要靠卖了砂糖局的钱过年，你们俩也要靠卖了砂糖局的钱买药和交房贷。你说现在怎么办啊？说呀，怎么办？林飞，看在往日的情分上，你就帮忙村民们最后一个忙吧，你就帮我们把砂糖局卖出去。我爸吃药的钱，金玉明年还房贷的钱，都指望着今年的砂糖局了，你不能见死不救吧？抱歉啊，我正在结婚，没空。而且今年砂糖局的收购已经结束了。啊，收购结束了，那咱们村的砂糖局怎么办呢？那位，我求求你了，你们不是让林子轩帮你们卖吗？找他呀，就算他卖不出去，你们也可以留着自己吃，或者喂猪。这么多的砂糖局，我们怎么吃得完啊？都怪你啊！如果不是因为你的话，我们的砂糖局早就卖出去了。你必须赔偿我们的损失。这又不关我的事儿，那都是林金玉和林颖要把林飞挤兑走的。要不是他们让林飞伤心的话，林飞根本就不会走，这砂糖局就不会卖不出去了。林子轩，你还是个男人吗？要不是你爆出林飞抢他的功劳，林飞会被你气走吗？我爸今年吃药的钱还等着砂糖局换呢。如果砂糖局你卖不出去，我和村民是不会放过你的。要不是你跟林金玉你们两个贱人在老子面前煽风点火，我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吗？啊！你他妈还有脸说？你们两个除了每天在我面前瞎嚷嚷之外，拿我当枪使，还会干什么呀？还敢打老子！他妈，今天我弄死你！我！你干什么？你疯了！还有你这个组长也不是什么好东西！我落到今天这个地步，全是他妈你们害的！你也给我去死吧！哎呀，组长！还有你，林金玉！林飞，是你害我砂糖局卖不出去的，我就杀了你！我林子轩持刀恶意伤人，把他捆起来，移交法办。走，林飞，我要杀了你！我要杀了你，林飞！
没事吧？飞哥，谢谢你，你还是关心我们的，对吗？你想多了，我今天结婚，只是不想闹出人命而已。各位，婚礼继续。走。今日高堂华主，喜结连理，新郎新娘良缘天赐，望此后岁月寒夜有灯，风雨同伞，相濡以沫，共赴白首之约。拜。